这台空调内机运转，外机也运转，但是空调不制冷。这种情况呢，多数都是缺氟了。最后检查发现是室内机的管路这个地方折扁了，导致漏氟。拆下内机，去掉折扁的部分，再给它焊接一段。顺便和大家分享一下焊接技巧。这种地面是什么材质的，咱也不知道。反正我觉得我要是给它弄坏了，我这次活就白干了。在用户家焊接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做好防护，尤其是一些狭小的地方，靠近墙面、地面这样的地方，一定要做好防护啊。火焰的调节呢，根据铜管的粗细进行调节。尽量的火稍微大一点，要高火快焊，基本上调到这个样子就可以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防火棉能不能烧，还可以啊。焊接的时候呢，我们铜管的角度尽量不要倒焊，倒焊不太好焊啊。然后呢，把铜管加热到发红的状态，开始放焊条。焊条是靠铜管的这个热度来融化的，而不是把它烧化的。最后焊接完成，抽个真空，加上氟就可以收米走人了。